天文学家最近通过詹姆斯韦伯太空望远镜捕捉到了300个异常明亮令人惊叹的天体，其中许多可能是诞生于宇宙黎明时期的星系，也就是宇宙刚刚诞生不久后形成的最早一批天体。这一发现或将颠覆我们对宇宙开端的认知。在这些神秘天体中，至少有一个已经通过光谱观测确认其红移值高达 8.679，也就是说它在宇宙大爆炸仅仅过去大约 5.7 亿年的时候就已经在太空中发出耀眼光芒，是我们目前观察到的最早星系之一。请继续收看本视频，带您深入了解这项突破性发现如何重新书写我们对早期星系形成过程的想象与理论，甚至可能改变我们对整个宇宙演化史的看法。韦伯太空望远镜的设计初衷就是为了捕捉那些来自宇宙最遥远角落最古老时代的微弱红外光，因此它几乎就像是一架时间机器，能够帮助科学家窥见宇宙刚刚诞生时的景象，是研究早期宇宙的首选利器。在这次研究中，天文学家们精心挑选了4块深空观测区域，这些区域之所以被选中，是因为它们远离任何干扰观测的明亮恒星或星系，总覆盖面积达到500平方角分，确保望远镜能专注地捕捉遥远天体发出的微弱光芒。为实现精确观测，科学团队动用了韦伯望远镜上最关键的两大观测设备，近红外相机 NIRCam 擅长捕捉较短波长的红外光，以及中红外仪器 MIRI 能识别更长波段的红外信号，两者联手提供了前所未有的高分辨率图像和广泛波长覆盖。随着宇宙自大爆炸以来膨胀了超过130亿年，那些来自极其遥远极其古老星系的光线也随之被拉伸。在这个被称为红移的过程中，原本属于可见光的光波变得更长，转变成了我们肉眼无法看见的红外线。这种红移效应使得远古星系的光不再停留在我们熟悉的可见光波段，而是滑入了红外波段，而韦伯太空望远镜正是为此而生。它以极高的灵敏度专注捕捉这些红外信号，帮助我们追溯遥远天体的源头。在天文学中，红移数值越高代表光走了越长的路，也就意味着我们看到的是宇宙越早期的图景。红移几乎成了时间的标尺，让我们得以窥见宇宙的童年模样。为了识别这些潜在的高红移星系，研究团队使用了一种名为 Dropout 的技术，也叫做颜色消失法。它的原理是寻找那些在红色绿光片图像中清晰可见，但在蓝色绿光片下却完全消失的天体。这种忽明忽暗的现象是辨识远古星系的重要线索。这种颜色消失的现象其实是由于一个叫做莱曼断点的宇宙物理现象造成的。所谓莱曼断点，就是当中性氢大量存在时会猛烈地吸收特定波段的紫外光，从而在星系的光谱中造成一个突然的断崖式下降，也就是我们看到的光谱截止现象。而在那些极其遥远的星系中，由于红移效应的影响，这个原本出现在紫外线位置的截止点会漂移到红外波段，刚好落入韦伯望远镜的探测范围之内，因此也成为我们识别这些早期星系候选者的重要依据。当科学家们在图像数据中筛选出这些可能的远古星系之后，接下来的步骤便是利用光谱能量分布，简称 SETNY 核技术，对它们进行详细分析，以此估算这些天体的红移程度、恒星的总体质量以及大致的形成时间。这项方法的核心原理是将天体在不同波长下的光亮强度与多个理论星系演化模型进行比对，通过找出最佳拟合结果来反推出这些星系的真实物理属性，就像给这些遥远星系做一次全面体检。在使用 NEARCam 和 MIRI 两台设备同时观测到的137个目标中，研究人员发现大约2/3的天体的红移落在1到4之间，这意味着它们虽然在宇宙尺度上仍然非常遥远，但相较于宇宙最初阶段而言，已经是相对年轻的星系，可能形成于几十亿年之后的宇宙时期。但在这些观测中，也有大约7%的天体表现出极高红移的特征，意味着它们位于更远的时空深处，可能是在宇宙大爆炸后短短几亿年内就诞生的早期星系。这一比例虽然不高，但科学意义极大，可能揭示宇宙早期星系形成的普遍性。
其中一个被高度关注的候选者已经通过精密的光谱观测方法确认其红移值为 Z=8.679， 这意味着它发出的光来自于宇宙大爆炸后大约 5.7 亿年的时期，相当于我们在看宇宙婴儿时期的一颗星系发出的第一束光。这些天体之所以让天文学家们目瞪口呆，不仅因为它们存在于宇宙的极早期，更因为它们展现出了出人意料的聪明才智。它们的亮度、结构，甚至形成速度都远超出目前天文模型的预测，仿佛远古宇宙中的星系形成比我们以为的要更快、更高效。按照现行的星系形成理论，早期宇宙中的星系应该是些稚嫩的小家伙，体积不大，光度微弱，往往需要经历长期的气体积累、恒星生成和多次星系合并之后，才逐渐成长为我们今天所见的星系形态。然而，韦伯望远镜捕捉到的这些远古星系似乎完全打破了这一认知。它们在理论上还年幼，但发出的光却异常明亮，就像是刚出生的婴儿却有着成年人的体格，让科学家们不禁重新思考星系诞生的速度与机制。如果这些异常明亮的天体中有相当一部分最终被证实确实是高红移星系，那就意味着宇宙在诞生不久后，星系的形成速度远比我们现在想象的要快得多，而且形成过程也更加高效。或许早期宇宙比我们以为的还要活跃和复杂。一种可能的解释是，这些星系诞生于宇宙早期就已经形成的大规模暗物质运中，这些暗物质结构如同宇宙中的引力陷阱，可以迅速吸引周围的大量气体，为快速孕育恒星和构建星系结构提供了充足的原材料与强大牵引力。这种强力的引力吸气机制可能比现有模型所预测的更早触发了剧烈的恒星形成活动，也就是说，宇宙可能在它刚刚睁开眼睛时就已经开始点亮无数星光，远早于我们所设想的时间节点。当然，科学界对这种现象也有不同的声音，还有其他几种合理的可能性，也同样值得我们深入探讨和验证。其中一些被初步识别为远古星系的候选天体，其实也有可能只是看起来像高红移星系的伪装者。这些星系的真实距离并没有那么遥远，只是由于自身的颜色和特征与真正的早期星系十分相似，才在图像中混进了高红移候选名单。有些相对较近但仍年轻的星爆星系，由于内部充满大量气体与尘埃，加上以惊人的速度生成恒星，在红外成像中会呈现出极其红的颜色，而这种红与那些高红移及遥远的星系在图像上的表现非常相似，甚至某些活跃的星系核心 AGN 也会有类似特征，容易让人误判为早期宇宙的远古遗迹。在缺乏详细光谱数据的情况下，仅凭颜色或亮度特征很难准确判断这些天体究竟是遥远的早期星系还是伪装者。这就像隔着浓雾看远山，轮廓虽然相似，但实际距离和本质可能大相径庭。 Drapow 技术虽然在初步筛选高红移候选体方面十分有效，是我们目前识别远古星系的重要工具之一，但它本身并不能提供最终的确认结果，还不能替代更精准的观测手段。由于 Drapow 的方法主要依赖于颜色筛选，所以当星系的光受到尘埃遮挡、特殊恒星族群辐射或者活跃的超大质量黑洞影响时，就可能导致其颜色看起来很远，从而产生误判，将原本距离不远的星系错归为早期宇宙的居民。这也正是为什么光谱观测不可或缺的原因所在，它就像是一把能够剖析天体身份证的利器，能真正告诉我们这些天体到底来自多远的时空，揭示它们的本质。通过光谱技术，科学家不仅可以获得红移的精确数值，确认天体的实际距离，还可以分析其发出的光中所包含的化学元素指纹，进一步揭示这些星系的组成成分、恒星生成历史，甚至是内部结构的线索，可谓一举多得。韦伯望远镜在多次观测中不断发现那些又亮又远、出乎意料成熟的星系，这些天体的存在就像是一道道挑战天文学教科书的证据链，暗示我们目前关于恒星形成速度、气体冷却效率，甚至暗物质运增长速率的模型可能都低估了早期宇宙的进化速度。更令人兴奋的是，这或许还透露出某些尚未被揭示的物理过程在起作用。
面对这些极具争议与潜力的候选星系，研究的下一步便是进入验证阶段，也就是通过高精度的光谱数据，对这些天体逐一确认，厘清它们的真实身份和宇宙中的确切位置。尽管像 Dropout 筛选、SETI 核等基于光度的技术手段为我们搭建了一份宝贵的候选星系清单，为研究提供了方向感，但要真正确认这些天体的距离和物理属性，光谱学才是最具权威性也最可靠的金标准。天文学家通过将星系的光线拆解成不同的波长，就像把白光通过三棱镜分解成彩虹一般，便能识别出其中独特的发射线与吸收线。这些光谱特征就像星系的指纹，能清晰记录它的红移大小、化学成分构成，甚至推测出它在宇宙历史中经历过怎样的恒星诞生和演化过程。为了完成这一重要的验证任务，韦伯望远镜上的 NIRSPEC 近红外光谱仪仪器将大显身手，而地球上的大型地基望远镜，如欧洲南方天文台的超大望远镜等，也将在地面提供关键补充观测。这种太空与地面协作的方式将极大提升我们对宇宙早期结构的解析能力。借助光谱学的解码功能，科学家们将能查明这些星系令人惊讶的高亮度究竟是因为其中正发生着极其迅猛的恒星诞生活动，还是因为其中心潜伏着活跃的超大质量黑洞，甚至是否两者共同作用所致。这将为我们揭开这些星系内部能量机制的面纱。同时，光谱观测还能帮助天文学家判断这些星系的颜色是否受到了宇宙尘埃的显著影响，因为尘埃可以吸收蓝光，散射红光，从而让星系在观测中看起来更红。这一步对于厘清这些星系的真实属性至关重要。如果这批被识别出来的300个亮源中有相当数量最终被光谱确认其红移超过8，也就是说它们来自宇宙不到6亿年的早期阶段，那么现有的星系形成时间线将面临极大挑战，我们将不得不重写宇宙进化的年表。届时科学家们将必须调整目前的宇宙模型，接受这样一个新现实：星系的聚集与恒星的大规模诞生，可能在宇宙历史的最初几亿年内就已全面展开，远早于我们此前认定的慢热发展阶段。这样的修正将波及整个宇宙早期物理图景，从气体如何迅速冷却凝结、恒星在原始条件下的诞生效率，到暗物质运如何快速成长并捕获大量普通物质，也就是重子，再到早期星系在宇宙在电离过程中的角色，也就是当第一批恒星和星系发出强光，重新电离了原本中性的宇宙氢气。这一系列关键节点的认知可能都要被重新评估。当然，即便最终结果显示大部分候选对象其实只是距离较近的伪装星系，这项研究依然具有非凡价值，它将帮助我们改进筛选方法，增强未来观测的精准性，也能加深我们对宇宙尘埃、星爆过程等低红移现象的理解。这一研究成果不仅有助于优化识别高红移星系的技术手段，从而在未来的大规模宇宙调查中减少误报或污染，还会为我们揭示气体丰富、恒星生成剧烈的尘埃星爆星系提供宝贵数据，进一步完善关于宇宙中不同类型星系演化的知识图谱。韦伯太空望远镜此次发现的这300个异常明亮天体，不仅可能为我们揭示宇宙最初星系的真实面貌，也有助于我们理解哪些现象在伪装成这些早期星系的样子，为我们描绘宇宙黎明时期的图像增添关键拼图。尤其令人震撼的是，这其中至少有一个天体已被光谱方法确认为诞生于宇宙年仅5.7亿年的时期，也就是说它是在宇宙黎明真正破晓之时就已熠熠生辉。未来通过更深入更精准的观测与分析，我们或将迎来一场关于宇宙起源的理论变革，或者在原有模型框架下大幅优化我们的探测与识别技术。无论结果如何，都将极大推动我们探索宇宙早期历史的步伐。请继续关注这项令人激动的研究进展，这些遥远的宇宙候选者究竟会为我们揭开哪些关于宇宙初期演化的奥秘，或许在不久的将来就能带来一场关于宇宙诞生的认知革命。感谢您的观看与聆听，宇宙的故事才刚刚开始，我们期待与您一起继续向着星辰深处探索未知。